我的戳戳乐玩具一共有21个洞洞，能抽开21个特警玩具，还能合体特警飞机和超大特警车呢。先来戳第一个。哎，看说明书，这是螺旋翼机，那就来拼装一下。好啦，拼装完成。这是简易版的螺旋翼机，后面的螺旋桨还能旋转呢。继续来戳这一排6个。哎，这6个洞洞里面又抽出这些玩具，这是高速直升机，这是指挥车，这是押运车，这是排爆机器人，这是装甲吉普车。看看这几个洞里都有什么。好啦，又抽出这么多玩具，分别是攀登车、水炮车、巡逻直升机、防爆车、攻坚车、摩托艇、高频车。最后7个全部打开，这是吉普车，这是越野车，这是雷达车，这是螺旋艇，这是快艇，这是巡逻车，这是高射水炮车。好啦，所有的盲盒戳戳乐都已经打开，21款载具也都已经集齐。接下来就是合体特警飞机和特警装甲车，这第一步当然是拆下所有的积木零件，那就开始拼装吧。好啦，特警装甲车合体完成，看这造型也非常酷，一共8个车轮，车顶有火炮，还有可活动的机械臂，车尾还有梯子呢。继续来拼装特警飞机。好啦，拼装完成。特警飞机的造型还是双螺旋桨，飞机头还有机关炮呢，机顶和机尾还有警灯。对了，我还发现了它们2个的隐藏玩法。先将特警车火炮抬起，这2个部件往前推，机械臂往后旋转，抬起车尾云梯，飞机可以直接安装到顶上。这就是我超酷的2用飞机，它可以在地上行驶，也可以在天上飞。怎么样，你们喜欢这样的积木玩具吗？啊，有坏人要破坏城市了！特警飞机出动！